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九月7 AM 新闻》，我是嘉豪。总统府伫今日公布上届新的人事安排，讲要来应对着境外敌对势力渗透和铺设地带挑战，人民国安团队的新职务，由这总统府发言人李文，也个台北市议员赵以翔来接任这国安会副秘书长职务。加上现任的林辉鹏3位副秘书长，因为年岁平均是无到37岁，除了有这少年化出色以外，也有专家认为讲，对这人事布局会当看出，面对着川政府的无确定性，这执政团队想要加强台美关系，避免中国渗透甲分化。就等着打你吧，哪一天炸你去？习近平是你选的吗？会不会知道自由为何物吗？中共军机持续侵扰咱空域，军事专家伫8月29记录到，好亲像双方飞行员空中对呛，到尾起甲解放军无法度正面回应，都闹歹听话。早点把这个台湾干掉算了，你站得起来再说话了，好不好？一辈子都跪着，为共产党努力，还不知道站起来。反抗共产党，可悲啊！为了强化开的精势，境外敌对势力渗透，也加无明确开启挑战的阴影。总统府公布国安的会新人事，由总统府发言人李文也加捌担任驻美代表处庆礼组组长的台北市议员赵以翔接任副秘书长。市政议题即便重要，这一切仍建立在维护台湾的民主与国家安全之上。这也就是说，身为民意代表，我们都必须正视。台湾处在一个非常复杂的地缘环境。赵以翔特别感谢选民的栽培，表示会伫新任务拓展台湾甲国际友派合作。这4个新人事当中，本来的国安会副秘书长徐思谦甲刘德金转任咨询委员，不过赵以翔、李文国加现任副秘书长林辉环，3个平均年龄较无37岁。专家分析，会当明显看出赖政府有意培养少年战略的趋势。第一个主要就是民进党想要培养他自己的国安外交的人才。那当然目前的川普政府，他未来的一个对台政策，可能还有相当程度的不确定性。我们台湾当然希望说能够有更了解川普政府的一些人才，能够在我们政府里面工作。我想这是赵以翔他会被重用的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在2波罢免案了后，为了更加掌握民意倾向，赖总统嘛任命民进党前民调中心主任田俊升担任总统府副秘书长，希望更加理解社会需求，推动各项有感觉的事情。记者采访报道。内阁改组这行政院进前的秘书长江明鑫来做经济部长，不过伊说落来就要面对上届工资审议会，还有电价审议会。江明鑫表示讲，今年受到这关税影响，英国做法可能是无遐适当，伊是无来赞成来调悬。另外，劳动部也公布上届新的统计，已经有245间企业，差不多有4800多人伫咧放无薪假，这是今年上届悬的数字。工商协进会理事长郭东亮、联电工会理事长刘永伟，也有工总常总、中小企业协会顶全告长、经济部行政部长江明鑫，就年头一日就甲企业界顶会会谈。刚刚我们谈到的很多啦，包括关税、包括汇率、包括劳工、包括所谓的这个对外拓展。面对刷落来考验，明年起上届工资，江明鑫表示，今年关税冲击过去公式已经无遐尔适当外界改图，恐惊代表无赞成调收管。是高科技产业非常好，但是中小微跟传产呢，实际上受到很大的影响。过去的公式啊，至少在今年来讲的话，不是那么样的适当。我们会努力来争取。另外，电价检视调整当日收集资料。另外，面对关税的真大难题，江明鑫也伫当日表示，经济部会徛伫主管性的角色，半演谈判后勤，还未公布的半导体关税也被切关注。也毋过，伫这个同时，美国所传来消息，联邦上诉法院裁定川普引用国际紧急经济权力法扣关税无合法，关税监视下扣出现变数。美国联邦巡回上诉法院此次的判决以及另外颁布的命令来看，美国政府仍可对各国来课征对等关税。谈判团队的目标就是继续为我们产业争取更好、更合理的税率。受对等关税冲击，劳动部公布上新减放休困统计，有245间企业，4863人放无薪假，人数创今年新高。
事业单位自述，它是受到这个美国关税影响而需要减班休息的家数呢，有118家，人数是3055人。目前劳动部统计，减班休群上侪有关系制造业有2间中型企业通报实施，包括一间外销8米的软空机械业者，头一摆通报110人，甲一间工具机业者因为客户暂缓订单通报103人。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卫福部举行新任部长的交接仪式，由进前的健保署长赵宗良来做部长。伊强调未来会推动健保、医疗和宗教3大面向对接，来先处理医疗、心理和社会沦陷。也让外界是认为，讲这新部长拢爱面对着美国关税药品冲击、改善医疗能力和职业环境，也有健保永续等3大挑战。交接应信。在行政院政务委员陈时中监告之下，区泰源将应信交予新任卫福部长赵宗良。陈时中致辞时表示，赵宗良是台大病院急诊医师出身，历经过卫福部几项要职，行政资料完整。新冠疫情期间的集中检疫所都是由伊发起，负责规划设置。相信伊的执行力和领导力，一定会当落实健康台湾的愿景。他是一个智者，但智者应该是有所不为，有所当为。问心无愧，加油！对赵宗良接任卫福部长，伊该对此多数持肯定态度。台湾医务管理学会更加指出，赵宗良就任了后，首要面对的就是美国关税药品冲击。安怎改善医疗能力、甲疾病环境、参健保永续等3大挑战。怎么样去优化这个医界的环境，去面对像是急诊的拥塞，那以及就是说整个医护人员的这几年的这个离开我们这个医疗职场的这些问题。从今天走进办公室有不同的感受，因为面临的是比过去更广的业务，那么所面临的挑战也更多。卫福部9月初早起举行部长交接典礼，包括林兆延、四水员等历任部长拢亲临会场。赵宗良强调，未来会延续先前教导，开启后代事业，推动健保、医疗、甲宗教等3大面向全面连接，搁优先处理医疗、心理甲社会沦陷，和台湾家族为出世到安老拢会当安心生活的健康社会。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卫福部是署预告草案，要全面取消日本福岛食品限制，取消上证管理和搭配检检，改做一般的边境管理和其他国家地区输入的规定是拢共款的。也讲这14、15年来呢，无合格率是0，显示日本食品辐射风险真低，上紧年底就会实行。不过，消基会是认为讲这合格率无代表无辐射，也是有风险，所以因是反对开放的。2012年3月12日，日本福岛核电厂发生强烈地震甲海中和辐射外泄。事故发生到即马已经14年，卫福部小所预告草案，伫确保是安全地之下，会参考甲制造世界多国管理，评估将全面取消日本福岛食品进口管制，回归一般边境管理。依据我们科学的证据、国际标准，评估日本食品因应回归我们正常管理措施。小所表示，31日福岛核灾了后，同年3月15日，咱就宣布禁止福岛等5县食品进口了，佮陆续调整日本食品管制措施。2014年9月，公告全面解除日本福岛5县食品输入管制，也成招售吧。考虑等原本禁止品项用上证管理甲特配检验，不过过去14年来，伫边境检验2.3万外批次，检验结果拢符合咱的标准甲日本标准，无合格率是0，显示日本食品辐射风险真低。它不是零检出，它其实是微量检出，只是符合标准的问题而已。那但是这样子的一个辐射，它是有可能在人体去累积的。这137本身它的微量的话，它其实半衰期是有达到30年，所以我们认为说现阶段还不是一个开放的一个时机。消基会批评政府应该先考虑个人健康，对全面取消日本福岛食品限制表达反对的立场，也呼吁政府应该做好食品产地标示，让消费者有选择权。小所强调，草案有61日预告期，收集各界意见，现在上紧今年底开始，暗过日本禁止流通品项，依然不准输入台湾。记者综合报道。
来关心这台积电泄露机密的案件，3名涉案的工程师，检方依照违反国安法等罪嫌起诉。今仔日2审地在商业法院，为暗暝时阵，合议庭已经裁定3人继续羁押禁见。另外有风声讲，这台积电呢，伫咧2奈米先进制程产线开始甲中国制造的半导体设备淘汰。台积电表示讲，会纠关在地采购比例和供应商拢制造相应。谢你有收钱吗？会认罪吗？涉嫌偷台积电机密的3个工程师，初一早起被移审到地在商业法院，面对镜头头日无回应。当日汇率科创公司进前也佫发声明指出，对前员工涉嫌被起诉，公司感觉遗憾，严肃面对。经法律部调查，无发现相关机密资讯外泄到第三方，产业关注未来台积双方合作关系是否有变化。中晶威力科创本身是技术能量蛮高的公司。那台积电在先进制程或先进封装的部分，也确实还需要他们的设备，所以这件事情对台积电最有利的处理方式，应该还是以商业协商的方式来解决。我认为双方的关系不至于有什么太大的变化。另外，面对美国继续加大对中国高科技产业的围堵，已经引用消息指出，台积电已经准备在2奈米先进制程产线当中，大大淘汰中国制半导体设备。台积电公司无评论市场传闻，公司的全球采购策略是透过风险管理系统，加供应商密切的友好关系，继续开发多元供应风险，建立多元的全球供应商。只是炒采购，不要用中国大陆的货。那我认为，如果中国大陆有非常特别的 equipment， 那是一个机会。你新的供应商多快能够达到你的认证，然后多快可以达到一个规模经济，去替代掉原来的这些供应商供应的数量，这个反而是比较需要靠经验，甚至靠一些方式去做辅导。7月底，高检署接到台积电提告2奈米设备案，第时间密集开庭1个月，真紧就终结。照国安法定罪起诉3个工程师，分别求处7到14年徒刑。记者综合报道。云林赛的一间国中生出来羽毛球教练涉嫌体罚羽毛球队员，这学校伫咧去年底呢，甲一个教练解除聘请，教练资格也去互撤销。不过今年5月，所有家长发现讲，这位教练将可能是甲另外一间国小租场地私底下伫咧收学生。因那学校表示讲，租的是别人租的，因那这个教练是来陪练的尔。汉草真好的姓蔡查甫人，真正是国中羽球教练，因为涉及处罚不当管教，去年1月已经互学校解聘。也毋过有家长发现，姓蔡教练今年几摆出现伫云林县某一间国小活动中心，亲像搁咧指导学员咧拍球。毕竟他真的是有案在身啦，他都会打小朋友嘛。承租场地的这个部分，你觉得说你可以承租给社会人士去打没关系，可是你说的要作为教学用的，我觉得都不适当啦。今年3月，教育团体甲家长指出，姓蔡教练任教伫云林西里某高中的时，涉及处罚霸凌球队学生，除了互学校解聘，教练资格伫今年4月也互羽球协会撤销。也毋过有学生家长指出，姓蔡教练为今年5月开始，选伫另外一间国小使用活动中心开设个人的羽球课程，教育团体忧心有其他学员可能会受伤害。在还没有接受任何的辅导机制或者是审查机制之前，都不应该再从事教学工作。人本指出，羽球协会虽然撤销以 ABC3级教练资格，也毋过国教署的专业教练资格也被取消。也毋过伊规定2项资格拢要具备，才会当担任学校教练。即期学校将学生暴露伫风险中，学校解释，场地并毋是姓蔡教练所租的，伊也无开班教学。我们的社区的家长啊，那他有来跟我们学校租场地，他跟他是朋友，那请他是来义务陪打，并不是说来教学或怎么样。因为还是学生嘛，那我们这个部分会来了解，如果不妥的地方呢，我们会请学校要求的是改善。学校强调，租场地是另外其他人一切依法行政。官府表示，会进一步确认场地租借敢是有问题，甲洗刷教练敢是有假下事实。若有违反规定，将会追究相关责任。公视新闻采访报道。
高雄路德的北岭国小是全台湾头一间台语实验小学，今仔日开学，今年有16个学生。那新学期的头一天呢，这校长、老师拢来到校门口迎接这学生囡仔。学校家长还有台语台对台语界呢，对这台语实验小学拢有正大愿望。 进来考早，回家考早。新学期开学的第一天，北岭国小校长徛伫大门口，甲囡仔互相用台语讲高早。经过一年的筹备，也有顶学期来试杀用台语教课。对114学年度开始，北岭国小正式成做全国头一间台语实验小学。面对新学期的转变，无论是家长也是囡仔，拢认真看待，欢喜学习。 咱这个双语不是所谓让你讲英语甲国语，是咱这个台语甲国语，所以我真支持这种做法，因为咱会当人本土的一寡母语吼，推动学咱这个囡仔吼，受益蛮多的啦。就是一开始不太会讲到，可以到上台演讲，或是用学校的广播去念一些台语的演讲稿这样。那么你就好胜，那好胜啊，因为。 拼出来就很有成就感。想要教较侪会当甲阿嬷讲的。学校办学用心，得到家长的认同，成做台语实验小学的头一天，一年的新生有16个，那比去年多，还有2个囡仔是跨学区来遮读的。即摆嘛是全校人数上侪一班。教育局表示，目前拢总投入900万的经费，这学期有4位台语专业师资来协助教课。大连教材也伫咧审议委员的建议下，一摆搁一摆来调整修改。课程的教材全面来重新来编写，去融合咱的台湾的文化特色。 伫咱的课程内底，互咱的学生啊会当讲台语、学文化。透过咱这道北岭国小的这个经验来思考看卖讲，第一，未来的经费甲预算，咱要安怎来编，会当互台语的这个教育会当来延绵不绝。议员强调，要推动台语实验小学，那公部门的资源一定要对个调，才会当互学校顺利发展。甲头一间北岭国小做好势，后续其他所在都有根本通参考。记者柯家如区朝阳路做高雄采访报道。 咱来看台南中西区的成功国小校园涵边仔的赤坎文化园区做伙伫咧整理，想袂到目前年就7年外过去啊，因为征收过程有开乌着这历史遗址，工程也是延后，到今也未完成。虽然新的校舍工程正咧收尾，不过这消防检验也有欠点，学生也是无都登到家己学校上课。 9月初，高中小开学，台南成功国小囡仔大声唱国歌，兼甲校长老师讲到早。不过这算不是伫家己的学校，是暂时伫文贤国中内的教学大楼。主要因为这间伫赤坎路边仔的成功国小，当初文化部拨8亿来修缮赤坎文化园区，连学校嘛做伙修建。煞时间期间，挖到历史遗迹，地书工程一直迁着。 到单7档外，游玩也袂好，有家长难免无奈，嫌送囡仔补习无利便。讲连咪要等呀，等我。等呀，讲1档外个。等我个袂好。新的一年能够顺利回到新的成功国小。结果没想到开学又有一点小。但是没办法，因为校长其实对品质蛮要求的，教学品质，然后还有学生的。 教学的环境蛮要求。学校师生300人，内底有40-50个是今年转来学生，大家拢期待这个全新校舍通早期完成。其实这校舍已经在收尾，无经过消防安检，发现有真侪所在有亏欠，校方以校方安全为优先，强调等品质拢总符合标准，才搬转去本校，暂时先继续伫咧文贤国中上课，难免让部分的家长甲囡仔失望。送完件之后，到现在也还没有完完全全整个做。 消防安检的改善啊，因为没有消防安检的改善，就没有拿到使用执照，没有使用执照，当然就没有办法送水送电。那目前是在申请使用执照的阶段。那我们使用执照大概会有一个前置的，就是消防的竣工查验的这一个审查，也就是消防的这个许可取得之后，我们才可以接下来再取得我们的使用执照。 教育局表示，大家拢有公车接送囡仔上下课，减少家长的困扰。目前消防审查市府讲已经积极咧改善当中，到时等审查通过，就会使送去工务局来申请使用这招的许可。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
伫咧前几天呢，这高雄码头山有一只梅花鹿，互规定的龙洞犬攻击。昨居民发现讲，这只梅花鹿已经重伤死亡啊！地方民众就讲是因为有人去饲这狗，害这阵狗真正变作是龙群狗党，而且这阵龙洞犬呢会掠人也个掠车。虽然农业讲要去甲猎，不过民众上界烦恼也是有人无爱饲着，就拼来吃，一直饲这狗，也若这龙洞犬的问题就袂断尽。互几落只龙洞犬攻击的梅花鹿落落水底海，民众想要阻止，嘛烦恼去后狗攻击唔敢活。梅花鹿家己脱逃离开，煞伫3月1下晡，互民众发现已经死亡。所以就变成最后好像有大概10来只吧。梅花鹿的身躯真侪伤痕，死亡地点附近出现狗仔甲鹿仔的脚印。龙洞犬规定伫码头山困扰地方超过3年。那个一群狗10几只就冲过来啊，把我那个小朋友。那个咬啊，我赶快扑过去啊！大家都有检举，也有跟他上法院，他没有办法改善，就是没有办法。因为也互拉力去互龙洞犬咬伤，社区居民认为弃养甲饲养是主要的问题。那也不是只有梅花鹿啦，哈，还有白鼻心嘛。那你看这一次的事件当中，我觉得它已经是造成很大的一个隐忧。好好的来对话，而且好好的面对真相。从源头管理到末端的减量执行的这些真实的量能的状况，或者两方无止境的谩骂都没有办法解决问题。市政府连续几天拢有劝掠狗笼啊，这几天嘛派人加强围猎。不过动保团体认为，龙洞犬处理态度应该爱同款，袂当干那中央立法地方煞无严格执行管控，嘛建议动保野保团体透过对话找到较好的做法。记者采访报道。中国9月初3的阅兵典礼有风声讲，前总统马英九，也有国民党前主席洪秀柱拢有受到邀请参加。刘宇辉伫今仔呼吁国人唔通去，若阵坚持要去的，依照个案依法来处理。啊，那国民党主席朱立伦是回应讲，中华访问呢，就要遵守法律，有法律规范就免禁止个人啊。中国开360亿人民票要举办93阅兵典礼，除了罗西亚总统普丁、北韩领导人金正恩拍算去参加以外，最近有消息传出台湾前总统马英九、国民党前立委洪秀条等人也拢受邀参加。刘玉辉也出面强调禁止台湾的官员参加。国安单位确实有掌握到一些情况哦。那如果真的还是有国人不听劝阻去参加这样的活动的话，那么我们就是依个案来去做进行处理。那包含了像是不是有现役的这个政府的官员，另外或者是说像是一些已经退役的，那他可能是涉及到国家机密，或者是说这个11职等以上的公务人员的话，我们都是按照规定来办理。国民党党主席朱立伦面对媒体，互人问到这个议题的时阵，伊表示两岸访问就要遵守法律，相关两岸的访问都一定要遵守政府相关已经通过的这些法律。那我们在这个法律的规范之下，不用去禁止任何的个人，但是只要从事过相关重要公职的，一定要遵守相关的法律。刘玉辉也表示，这届参加中国93阅兵的20个国家，大部分拢不是民主国家。有学者也分析，中国是想要营造出以中国做核心的威权集团。对外交而言的话，他们会希望去构成所谓的，即便你美国有你的同盟关系，但是我自己有我自己支持的群众。这届中国开大钱举办阅兵典礼，想要登气势。刘玉辉也提起，在中国发展的台湾革命政治人物，爱提悬警觉，莫加入去中国统战的操作。记者陈选林旭凯台北报道。今仔日立法院第4个会期新会期开始，在去立委报道，国民党团表示讲，这军公教年金改革是这个会期的优先法案，因为也甲民众党做伙来推动公投北大选。那民众党团的这总调呢，吴国昌是强调，修法是为着要放任公投规定。那讲到另外一部分，这民进党团人士各界也真关心。阿手挨擦势力欢迎三道东边，今天的气氛真好，新会期加上国民党团干部交接，大家拢做伙。那也新任书记长罗志强也明确提出，优先法案就是修正军公教年改。我们不是反对今天做年金改革，而是大家有没有看到，今天削夺退休保障砍够了吧？我们会
要求来停止所谓的再砍所得替代率。在民众党是力推公投北大选，国家拿赢达成共识。不过，进前中常会主委李正勇认为无修法的必要，强调那公投北大选恐起来呈现2018年的选务混乱。我们想要把这个公投法从鸟笼放出来啊，又开始找一堆似是而非的理由，不是什么选务的混乱啊。实际上面的原因就是2018年的时候，民进党输到脱裤子嘛。那现在大罢免是结束了。看不到大成功啊，大概只有看到大落赛。那希望民进党能够汲取教训啊，不要再浪费宝贵的院会时间了。黄国昌也强调，民众党顶一会期无通过影响午餐法、外送员权休专法，抑个国内移转投票定案，拢伫本会期处理。然而，安怎现在拿被联手的国会公司，党团人数阁加做焦点。我不认为柯总召会在依然故我。一意孤行、三长改组这件事，应该已经翻页了。我们会依照党内的民主程序，来做调整。今天我们党团会询问给党团所有成员，为期1个礼拜，请大家有意愿担任六长的，请来登记，为期1个礼拜。这是我们一定要的党团的具体作为。所以到最后。看登记的情形再协商，然后我们组出一个新的队伍出来以上。微博人数甲路线问题继续增加，总调国家面对家己职务身体移动，无继续回应，敢表示伊任期就是到明年1月1日。记者综合报道。行政院长杜英泰进前呼吁讲，希望行库的贷款会当放年搁较济。也那金管会主委潘金良今日表示，金管会有找8大行库来开会，了解这金融业做房贷状况。另外，若准是要来这买厝贷款的，说强迫民众就爱买其他的金融产品，金管会会启动稽查。另外呢，这央行的不动产放款集中度管制。央行表示讲，目的就是为要避免掉这信用资源集中到不动产放款，唔是限制正常卖出。金管会主委潘金良在伫公开活动证实，金管会找8大公告库开会，了解房贷实作的情形，各强调政府全力支持第一摆买厝的人。我们如果说在市场上有类似搭售的情形，我们特别的会告诫说这是我们违反我们的规定，我们也会启动精简来进行这样的一个查核。有参加会议的人指出，银行局甲8大行库的会议内底主要伫行库，伫银行法第72条之前法规许可之下，也是应该有放宽空间。若民众积极银行申请房贷，搁爱同时担保房贷寿险，行库也避免引起民众误解。银行法第72条之前是不是放令？潘金良做出回应。所有的政策都必须要能够按照实际的情况来做一些这个滚动式的检讨。我们金管会主要是针对流动性的管控哈，因为我们也不希望说我们大部分的这个存款呢，然后流向流动性比较低的不动产市场。有银行怨恨央行不动产放款集中度管制影响房贷成熟，央行回应管控是避免信用资源集中到不动产放款，唔是限制正常买厝。不过房贷最回本，甚至团促公务员申办公务员专属的条条优利贷，说只贷到6成，最后转向民营银行，才解决自备款无够问题。关键期的话，你钱借出以后是不偿还本金的，所以这个资金回流的速度会比较慢。那你回流速度慢的话，其实你能够再放款的资金也就比较有限。对银行来说，收回来的钱变少，能够放出去的钱当然也就不多。在会议内底，有公库行库表示，也向金管会反映，为增加72条之2的清楚房贷空间，希望影响中华邮政、台积电等公司求还，吸收更加侪存款来作为房贷后盾。记者综合报道。代替宣布招募机务车辆维修检查员，这技术员有42000多块的薪水，那这助理工程师呢，上悬的薪水有到59000。代替表示讲呢，这届特别挑有关这检查员的职级薪水也对咧增加。不过，这代替产业工会是表示讲，这检查员的工作内容是包山包海，而且责任加大，相对应的薪水说来无悬，所以人才是留袂掉的。看动力高级铺检查员确认司机员伫顶一段任务，敢有列车各样，所来爱确认列车的各项功能。
压力打饱的时候，灯号熄灭的时候，我们才会按下升空按钮来确定机电工已经升空。车来检刷，爱搁提手电来检查车卡，检查员对入库的车爱照天数进行无共程度的保养甲检修，爱轮3班，嘛爱有技术基础，流动率真悬。代替伫公司化了后，已经招2届，人还是无补足。是一个有点吃力不讨好的工作，因为等于是列车今天发生了任何的问题，检察员就是一定会被找去问话。如果是从过去从现场直接抓人去当检察员，那大家一定不愿意。产业工会讲，检察员工作内容多元，佫爱签名保证列车出库安全。因过培养马兵车以外，检调嘛捌团检察员，暗过薪水无相对较悬。人力无够，代替机务处伫7月发旧无消息，包括机务车维修检察员，一家行控处机车控制员2个职缺，控制员敢若欠2个，检察员一困开40个名额。照这顶的无共，起薪为42580块，相关的会当到55660块。除了正处，还有比处72个。个别部门也因应他们这个个别人力的需要，也有安排个别的招募，直接把它做一个提高，薪资待遇也会比较具有吸引力啊。代理公司总经理方辉生表示，公司化了后陆续有人员离退，因过招募拢是以公司的名义招募，今年开始由各单位照需求定材，这届特别加检察员的职级提高，薪水嘛比因过较悬，希望会当补足人力。记者采访报道。中照3点控第一阶段伫今仔开始实行啊，包括着这请挂1万块的家庭会当使用社区的照顾、这接送服务和补助。家庭照顾者关怀总会推动带时代上班的计划，或者照顾者真做老人，日照中心的员工会当哪上班哪趁钱，会当照顾着家己的亲人，咱做回来了解。家庭照顾者关怀总会去年头一届推出由家庭照顾者亲身演出的广告，实实在在表现照顾者的压力持续累积的情绪，讲出真侪人的心声。我有一天晚上，我自己都吓一大跳，我竟然想打他，差一点就想要拿衣架打他。广告讲出照顾者现实的压力，总会嘛提出解决的方法。推动带长辈上班的计划，让照顾者接受专业训练了后，来入照中心服务，唔但会当安心照顾家己的时代，嘛会当照顾其他适龄的个案。重新找到工作的价值甲生活的便帮。譬如说，他们刚要去上工，然后就遇到了长辈临时身体有状况不能去。那所以我想这个计划的挑战还非常的多，但是我们希望能够持续的推广下去。帮助更多家庭照顾者带着长辈一起走出来。中照3.0第一阶段新制伫9月初开始实施，重点包括放领请外籍看护，会当使用社区照顾模式，扩大社区式交通接送服务范围甲给付的额度。一般区域接送的给付的额度，按一抓100块变115块，原乡离岛一抓120块变140块。另外调整徛给哮喘服务的内容，按今日当踮咧厝内做的哮喘服务，放领甲会当去安全的服务场所。营养照护补助是按4摆4000变3摆4500块。秉持着以弱势优先这一个大的前提，全民的健康覆盖的目标。那么健康台湾的愿景来努力，新制渐渐来实施，政府和民间做伙起造更加完整的照顾网络，让家庭照顾者袂阁孤单奋战，嘛希望健康台湾的环境一步一步向前行。记者综合报道。根据着这 BBC 的研究，讲即马真侪人会使用 ChatGPT 这 AI 资讯内容。不过发现讲这 AI 呢，伫咧回答新闻内容的时阵，电脑会讲一寡有空无顺、有影无只的这内容。为了要协助咧民众来帮助对新闻的了解，所以咧公共集团呢，含这中央社等这媒体，拢有做伙来开发一个 AI 开讲系统，希望会当帮助民众来对抗错误的假消息，也会当推着正确新闻。台湾这几年愈来愈多人运用 AI 在做工课，帮助科技学习等等。不过，根据英国 BBC 的研究，发现 AI 回答新闻问题的时，超过5成有重大的问题，有13%会变做无影无正的内容。为了要让台湾的 AI 通建立伫真实正确资讯的基础，台湾的公共媒体要结合大量的新闻资料库来做开讲机器人 AI Chatbot，协助民众对抗假新闻和错误消息。
集结这个公共媒体所有的资料，希望可以让我们的模型变得更可靠，然后大家可以有一个来源说，如果我要找可靠的资料，就在这里找。这个资料库内底有足侪咱台语台的资料，所以咱这台语台的资料，咱若放到顶的时阵，伊就会伫咱的这个演算跟咱的推理内底扮演重要的角色。公共集团董事长表示，这个 AI 嘛结合台语、客语、原住民语等等，增加无共基地见光的几率。上近明年底进前会公开测试版，连外网络新闻定为着紧和点阅率用声人目的标题，也是欠缺平衡查证的内容，致使新闻报道失去社会信任。为着要改善这个问题，有23间媒体共同组成台湾网络新闻自律联盟。各种带风向的啦，或是错假的讯息，其实蛮多的。那网络新闻越蓬勃，其实国人对于新闻就越没有感到这个信任感。我觉得自律是台湾新闻最重要新的力量。联盟除了制定网络新闻自律原则，嘛规划民众的新闻申诉系统，也有推动媒体识图教育等等6大宗旨，嘛邀请民间团体、专家学者等等加入咨询委员会，希望透过联盟的监督机制，维护新闻的真实性，提升报道品质，嘛强化民众对新闻的信任。记者卢尚如、郑俊佑台北报道。国教院有做一份的调查，发现今麦已经有超过一半的国中老师有甲 AI 加入课程。调查也发现讲，有70%的国中生有使用过 AI， 逐工拢会使用的有7%遐济。科技进步 ，AI 是趋势。国教院和中研院有一份调查显示，国中生知影 AI 的人有94%，有使用 AI 的有70%，每工拢使用的有7%。也若目前嘛有超过50%的学校老师有将 AI 加入课程。课本上面的举例就是比较单一，那我就会让他们就是一个部分是我自己去生成，然后让他们去看，然后另外一个部分是我会让他们去下指令，然后去生成文本这样子。然后因为这个文本如果要他们从头到尾写的话，其实是会蛮花时间的，所以就会让他们用 AI 的方式来生成。虽然讲已经有一半以上的老师甲 AI 加入课程，但国教院认为也是无够普遍，建议要提悬比例。透过学校教 AI， 让学生使用 AI， 唔那干那算，唔是 AI 讲啥就信啥，应该要教国中生安怎正确使用 AI。所以我们会希望老师们就在 AI 上面。教学上面去着重这一块，其实也是很重要一块，就是要教他们去辨别，他们所查到这些资讯，要怎么样有效率的查到他想要的资讯。国教院讲，教育部最近拢一直在鼓励老师运用 AI 来上课教学生，希望未来会当愈来愈普遍。教学生囡仔利用 AI 来提高做事的效率，嘛会当分辨 AI 造出来的资讯，敢是对的。记者陈心东、谢桂玲台北报道。讲台语长时间，咱来看学生囡仔所组成的长囡仔家乡英属文化组织，参台语团体合作伫中华办活动。26个来自各县市无共科系大学生，带囡仔来认捌台语、认捌故乡，咱做伙来看卖。大家齐做伙认真地听故事，这是由学生筹备举办的台语调绘本日活动，有安排台语绘本讲古、互动游戏、甲青年组织分享等等，希望用台语来讲万项台。即卖囡仔拢较罕咧接受台语，想要带囡仔来熟悉台语的活动。我只知道假水果，然后再回亚洲旗。我不会说台语，但是有这个活动可以让我参加，我就觉得很棒。学生组织长囡仔家乡英属文化组织，主要是咧推广中华的在地文化、地方创生。进前嘛，捌伫菜市仔办过活动。即便因参共款是学生成立的台语造团体，伫中华举办台语调绘本日的活动，要甲母语的囡传出去。这是阮头一届伫咧中部办，互囡仔的台语绘本的活动。阮希望讲，台语会使为较细汉的时阵就开始学。透过这个机会，甲中华的这个故事带出来，嘛会当互囡仔会当开始伫心中种一个种子的感觉。即摆阮咧做田调的时阵，其实上主要的语言嘛是台语。可能讲我即摆嘛袂讲了真好，在地的乡亲拢叫你莫紧张，互我感觉足温暖，足想要继续练习的。
学生团体表示，因虽然有的人台语讲甲袂认同，但是大家拢真愿意甲台语讲倒转来。这届活动计共有26位学生参加，大家发挥专长，有人负责网络宣传，有人设计活动，全部拢是学生家己走上筹备，都是希望用家己的力量关心传承在地文化甲本土语言。记者杨淑成综合报道。高雄盐岭区有一间卖便当的老店，民众反映讲呢，一个排骨便当3项菜加一粒卵呢，要175块，实在伤过贵啊！迄个业者是强调讲，因为这个人客呢有另外点青菜，就要加钱。也强调即马呢，这肉菜色拢有伫咧起价，因家己是先来吸收成本，压力也真大。营业进程，工作人员无用煮肉片炒菜。高雄盐岭区这间便当店阿英排骨饭，还未开门就有人去排队，所有民众买到175块的排骨饭便当，直接讲起了伤咸啊！伫网络上引起讨论。一个排骨饭的是145，一个175啊，145。175。无啦，无可能啦。有民众认为价销伤悬，店家解释是因为加买青菜，店内自今年1月起，排骨饭卖100块拢无起价，只是加买一份菜加15块，加山药菜加价65块。消费者若个加买一粒汤，才爱175块。猪肉也很贵，老板娘也是先自己吸收，然后老板娘是说她要涨价就会，这个波动就是涨很久，然后却又掉不下来，她才会去做涨价的决定。业者讲，店内肉片青菜品质较悬，成本也较悬。今年起肉片菜价拢咧起，店内也是先吸收成本，希望物价有回稳的时刻，才发现起价亲像看袂到进步。当然跟以前比起来是，除了现在是比较贵了。还好吧，都是大围拢安尼啦，都一样啦，每样东西都很贵啊。最近猪肉起上明显，5月底平均每公斤的猪肉价销100块以下，7、8月平均价销每公斤拢超过100。也互业者一直讲价白销，中原普渡中秋节这寡猪肉需求增加的节日，更较互猪价继续起。高雄有团线业者希望用鸡肉取代猪肉，营养素菜单转回设计，鸡肉品行加厂商强度难关。公视新闻采访报道。这热天时啊，温度是愈来愈悬，囡仔伫咧护肝酸啊，安全甲健康受到威胁。调频与代表指出讲，这台北市公园大部分的儿童游戏区拢无杂质的设施，市政府也拢无要无见。也那专家是呼吁讲，这部分就要赶紧来重视。囡仔伫公园游戏场耍甲真欢喜，规个面是笑嘻嘻。毋过民意代表讲，极端气候愈来愈严重。定定出现高温，囡仔伫户外公园佚佗的安全甲健康已经受到直接的威胁，呼吁要改善公园游戏场的假日设施。我们在实际测量底下，同材质铺面在有遮阴和没遮阴的条件下，温度差异高达9到17度。那在大型烤炉的环境中，孩子面临中暑和热伤害的风险。透过游戏、透过玩，其实都可以让儿童在发展上，不管他的身体功能，或者是他的，我们现在很强调所谓的精神健康的部分，都可以有所提升。伫公民提出3大建议，包括制定游戏场假日标准，先以自然假日优先。若无会当假日的球场，就要做日照分析，评估人造假日的位置。莫针对金属的表面设施，排队也是休困的所在设假日设施。那这样设施以目前台北市公园来讲，我们大概因为碍于法规了，我们大概都是以活动式可拆卸的方式，自然的树荫那是最好的、最棒的。就是游戏场，你当然是选择在树荫底下，但是我就是安全距离，就是要做一个考量啊。如何提供一个安全又舒适的游戏场给小朋友使用，这个部分我们会配合公园处未来的规划来演绎。民意代表讲，目前台北市公园内底有提供假日设施的公园儿童游戏区是无几个，而且市政府到当也未定定明确的设置标准，呼吁市政府爱重视来改善公园游戏区的假日设施。记者综合报道啊。台中的市民广场，这公益路边的树仔呢，最近规排拢叫人撤掉。民间团体就批评这市政府要撤树仔，拢无通知，是撤煞了后再来开说明会，有影是足超过。那市政府强调，撤树仔的目的就是要让市民有愈侪的空间停好活动。因也承认讲，这处理的过程确实有过失。几名民间团体提手牌伫台中市区市民广场抗议，因为市民广场边的规排路边树，拢予市政府刷除，即马剩无半丛。
你说要倒的话，我说可以说这边会倒。如果一这一排的话，从来没有倒过树，都没有，然后他就直接把它砍掉。你知道这个树要种要种一丛，爱偌济时间无？民间团体讲，市民广场是台中市重要的绿地，不过我郡公益路这边原本是小型绿色磅空的路边树，雪伫离背无有线公告就刷掉，现场变做大工地，树啊是倒几片。不过市政府一事后则召开说明会，民团认为过程粗鲁，搁黑箱作业。所有的专家会议里面的专家基本上都是园艺厂商，但是就是建设局呢，就是内神通外鬼。那我们认为那个说明会根本就是遮羞用的，因为前面做了它太多的问题嘛，然后就赶快临时开个说明会。市政府表示讲，刷除树丛和当地举办的活动无关系，是为着要改善市民广场周边过路人的动线甲光线，嘛同时阵检查树木的健康来做适时的处理。所以，伫8月20召开景观甲实在委员会审查通过28这片工场，嘛承认沟通有疏失。相关的树木遗址会在我们的建设局网页上面进行公告。疏漏环节的话，可能是在作业上，还有我们的一个说明会的时程上面的一个落差，所以我们后续会做相关的检讨。市政府讲，这届遗失的树丛有9丛，另外还有5丛因为变动还严重爱刷掉。除了保证5丛台湾归油以外，同时阵还做优化工程。分跨过路人的动线，整体工程预计9月底进行完成。记者综合报道。南投中寮因过石虎数量真济，落要因为开发这数量贵减少去。最近这10年呢，公部门甲地方的农民做伙来推出优先石虎种植，用补助的方式，希望农民会当减少农药的使用。即马呢，这石虎的服药也看出效果啊。过去南投县中寮山区真接看到石虎，不过因为农地开发，石虎的数量是愈来愈少。这10多年来，公部门透过奖励来鼓励优先石虎的种植，嘛有愈来愈侪农民认同甲支持。农业部生物多样性研究所表示，亲像这几年因着咧杀生态服务几乎计划。鼓励农民卖用杀草剂也是农药，1公顷会当得到2万块的奖励。南投中寮者嘛有袂少农民加入。过去你可能用杀草剂，然后你可能要去添加更多肥料，不然你的农产品又开始品质变得越来越不好。那其实杂草它也是一个对土壤很好保护的一个部分。南投中寮是石虎重要的生产地，为着保护石虎，地方农民研究单位甲企业合作。2年前成立有限资金蔬果生产合作社，辅导农民投资优先石虎种植。台湾地协进行联名，最近嘛来中寮以优先石虎的农业为主题，办一场地方创新的研讨会，分享这款生态生活甲生产会当更好的模式，让15个栖地跟农业生产可以共存。然后最后可以双赢，一起改变我们中寮的农业生产环境。南投市甲中寮是一个共同生活圈，中心新村嘛已经有团队初步的提出一些计划案了，希望讲会刷落来中寮会使做伙甲你一起提出一些地方创生计划，需要的资源做伙去做。报告会这几年咧设地方创新政策，目前南投县敢若剩中寮乡无提案。地方创新中区辅导中心表示，合作社设优先石虎农业是中寮乡推设地方创新正好的方向之一，嘛当互中寮乡继续行永续这条路。记者辛兴怡南投报道。咱做伙来看国际新闻，讲到这印尼的反政府示威有6个人死亡。印尼总统普拉博霍昨宣布会撤销国会机关津贴，暂停因海外考察，也强调讲最近有人去这干涉抢物件，民众若准有违法的行为，警方一定严办。虽然总统的态度软软啊，不过学生团体也是强调会继续示威，一直到印尼贪污食钱和失业问题拢解决为止。暗暝当中的大火，甲印尼苏拉威西省旺加市省议会大楼烧起，附近的公车站甲停伫路边的汽车嘛拢烧着。这地方8月25开始，为雅加达发生炭到印尼10外城市的示威，一直伫升级。31透早，佫演变成这骑机车的人去抢财政部长，也佫有真侪个国会议员赶体的暴力行为。Kalau yang dibawa itu TV, terus sound system.
伫印尼，民众的平均月薪差不多是5,000台票，不过580个国会议员煞会当领20万台票的高薪。若是安尼，因去年9月开始，阁会当加领5000万印尼盾，相当是台票94000外块的大房津贴，是印尼偏乡起薪的20倍。民众当然真生气。DPR listriknya siapa yang bayar? Pajaknya siapa yang bayar? Udah dibayarin kita mau dibikinin lagi.Enak aja, hanya satu kata, apa？ 官员为家己加薪，阁变特权，好野散车差遮济，民众才会惊上街头。后来是因为一个骑机车阁载人的人，掉伫示威的人群当中，因为捡手机捡警用双脚车搞死，致使民众怒火失控，必须上台较无一年的总统普拉博沃让步。Akan dilakukan pencabutan beberapa kebijakan DPR RI, termasuk.Besaran tunjangan anggota DPR dan juga moratorium kunjungan kerja ke luar negeri。不过民众对超级高薪的公务人员怨气正深，就算普拉博沃紧急取消放纵行程，撤销议员另外的台务，不过民意也唔轻散，这场示威可能暂时也无法度平息。公司新闻洪如梅编译。第82届威尼斯影展进行开幕，当地时间30场外有几6000名民众拿着这巴勒斯坦的国旗，谴责以色列围困加沙，希望用这影展呢，让这公众呢来关注到这加沙局势。另外，瑞典的行动家东贝利第31也加入印度救援军队，对西班牙飞去到加沙，希望会当突破以色列的海上封锁，把这物资送入到加沙。亚基亚会动巴勒斯坦国旗，抗议民众聚集伫意大利水都威尼斯，就影展期间游行到滨海离岛区影展场外，抗议以色列为海陆空各方面围困加沙。Prima di essere professioniste e professionisti del settore cinematografico, siamo persone che sono profondamente inorridite per quello che del genocidio che succede adesso a Gaza. Quindi è importante essere qui per far sentire la nostra vicinanza.这摆抗议活动由几个团体甲组织联合策划发起，为威尼斯主要的水上巴士站沿上夹街游行到3公里外的地下街举办地点5万把握，威尼斯雅典公共平台吸引大众关注加沙议题。另外一方面，瑞典行动家东贝里第31家己要为西班牙巴塞罗那启航，开往加沙地区的人道军队，这个船号名叫做全球经济军队，载办援助物资，甲来自其他国家行动家、欧洲议员、甲公众人物等44个人士，有计要冲破以色列海上封锁，将物资运入加沙。公司新闻单时同编译。咱做伙来看明仔载的天气。基隆、台北、桃园、新竹对26度到35度。苗栗、台中、彰化、南投、云林对25度到34度。嘉义、台南、高雄、屏东对25度到35度。宜兰、花莲、台东对26度到33度。天后金门马祖对27度到32度。新闻最后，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明仔暗时7点咱再相会。